长久以来就想为你写首诗，但写了好多次还是没有写好。母亲，为你写的这首诗，我不知道该怎样开头，不知道该怎样结尾，也不知道该写些什么。就像儿时面对你严厉的巴掌，我不知道是该勇敢接受，还是该选择逃避。母亲，今夜我又想起了你，我决定还是要为你写首诗，哪怕写得不好，哪怕远在老家的你永远也读不到。母亲，倘若你梦中看见一只很小的白船儿，不要惊讶它无端入梦，这是你挚爱的女儿含着泪爹的万水千山，求她载着她的爱和悲哀